迎收看方方面面理财与健康。今天要跟着我们国家级的基金操盘手，就是我们的凯哥，一起来理财。欢迎我们的凯哥。大家好，亚芳好。好，进到了五月份，凯哥，四月份我们的成绩单算是不错啦，对不对？是。那五月份，您的看法是如何？基本上我比较偏乐观，应该还是在往上。那目前这个盘局啊，那随着520越来越逼近啊，政策股表态的就会越来越明显。那当然，这地方它就会穿插，就是政策股跟 AI 股它会轮动。那您这边从黄金 K 来看大盘，对，这边有写一个关键，为什么20377上升动能不可以破？对，那为什么？然后破了又会怎么样？其实你去看哦，20377啊，是我们用台指近期去看近期的30分 K 的最大量，看起来这盘还好哦，没有太大的风险，基本上我觉得行情还是往上。但是短时间要破底，我觉得也很困难。就是那就是一个区间。就是我们上一次那天不是不碰就下了嘛？对对，就419那一天大怒神嘛。对，我觉得短时间不会再，但是我觉得接近六月，可能就要来观察这个位置到底会不会跌破。如果这个位置跌破了，基本上后面的行情，我觉得可能是要整理大概一个月到两个月。这个位置指的是就这个20377，是不是？倒不是，是指大怒神那天的低点。哦，对对，那就19200。如果跌破，就告诉你说，目前看起来这盘局就不会是一个 V 转，它就是一个缓步的往上垫。OK， 好，这是凯哥黄金 K 线嘛哈，帮我们大家看大盘。是，那方向确定之后，那接下来就要选股。我们特别来看一下投信的 ETF 漏网之鱼哦。我们写要选我选，因为大家都希望说被选进去嘛哈。那为什么会叫漏网之鱼呢？其实大家知道哈，ETF 基本上它的标的是会一直轮动，它不会是一成不变。所以为什么在上次在讲0940都讲说，就算你这次小亏到了，但是我觉得后面也还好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持续的在换标的，它会把这殖利率相对比较偏低的会拿掉，所以。像这个就是我们下一个季度我稍微偷偷瞄一下，我看了一下，居然00940好像也要把长荣行放进去，所以长荣可能就被剔下来而换成长荣行。但是同样的角度，就是说上次我在00940的时候，你还记得吗？我说当他要买之前，其实很多人都在卡位，所以我们大家也看到，像长荣行这段时间其实投信就在卡位。当然还有一个原因就在于说，因为对岸也释出了善意，对岸释出了这个两岸可以互惠，可以互相来旅游，虽然是先用了这个福建来当一个试验的基地，但是看起来至少跨出了这一步。但市场上解读说诚意不够，只要我们重点不在于他的诚意，重点是在我们赖总统的诚意。我们赖总统要同意两岸互惠交流，这个才会成型嘛。就是说现在看起来大陆，你看连习大大这种他是直接跟拜登对话的人，他都愿意放出这样的一个善意的球出来，然后递出橄榄枝。那就看赖清德赖总统愿不愿意接这个，所以他是长荣行在这个 ETF 以外的加分项。所以为什么长荣行等一下你会看到齁，就是他的买盘相对会比其他的个股表现来的特殊。好，那这个部分整理出来是说在 ETF 特别是以00940来做观察， 对， 对不对？对。那在下一个季度大概什么时候会开始调整呢？就是六月之后，选我，那我们就看谁有机会入选。所以我们今天也要教大家怎么去看，这个投信到底是不是真的，会进入 ETF。OK， 我想之前在大家很夯在疯抢00939、00940的时候，凯哥来节目就跟大家分享说，看我们节目呢，或许你会一鱼三吃。对，怎么一鱼三吃？就第一个，你买这个 ETF， 你可以赚价差。本身它入选的个股，你也可以赚价差。是。再来就是配息，所以一鱼三吃。那好，那现在我们怎么样搜寻就是 ETF 的漏网之鱼？有这个两个原则是吗？对，同样的逻辑嘛，就是我们上次看00939、00940的时候，基本上你就会看到已经有主动型的基金，先去吃豆腐。对，其实我们在上次在买00939跟00940的时候是一样哦，就是其实他们都还没有募集成功，其实就发觉投信偷偷在买哦，所以我们就先看投信是不是已经进场了，再来判断说他是不是真的受惠。再就是你投信在买的时候，你要观察有没有外资在卖，因为很多我们想要赚他的息，可是呢这个大股东利用外资呢还是要的本哦，所以你就不要说你是赚了息赔了本，但是0940还没募集完，怎么就讲说0940一定会被套？但是我们是做长线投资嘛，就不要想太多
我们就是持续的买进就对了。嗯，因为重点是什么？我们重点是要赚它的息。再加上它其实标的会一直轮动，但0940确实比较辛苦，因为它太大只了，所以它的轮动就会造成我们现在市场又在关注说，诶，它接下来又要买谁？我们又要去赚它的价值。那我们怎么来抓出这个 ETF 就投信的所谓漏网之鱼，对不对？我们要用您擅长的叫黄金 K 线。那待会大家可以看哦，有红星出现就是代表符合多方的选股。那相对绿星的话就要注意嘛，对不对？这空方的选股条件就是是不是可以避险？另外一个反向操作。那另外弱是紫色消失，就是哎会有一个这个什么黄色的部分。那另外还有五日跟20日就是一个中值的一个观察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从刚刚这么多的个股里面，到底要选谁呢？好，我们看一下。你看，这就是长荣行，我刚刚讲哦，它夹带着高股息，然后我们再来看它的筹码，我们就看，哎，长荣行不太一样哦，因为很多这种 ETF 大部分都是投信买，外资不买，或是投信买外资卖，而是长荣行是投信买，外资也买。所以它基本上就具备一个筹码的优势。如果我们从凯哥提供这个资料来看，从四月中嘛，对，到四月底，对，比较爱它的是投信啦，对，一直买。那外资是，但是外资也不遑多让，时买时卖。我们就外资来看，最大笔数有两笔，一笔是 5.7 万张，一个是 7.3 万张。Okay, 好，基本上它在这一段，它就是大买小卖，投信基本上是只买不卖。所以刚刚讲嘛，他们在准备吃00940的豆腐。OK， 所以他们就只买不卖，这个形态。你看，它基本上是出现一个什么大量中值的位置，它的五日跟二十日是一样的数值。哦，对，在三五，对。所以告诉你说，哎，目前看起来，它还是一个比较稳健往上的哦。那我们今天录影的这一天呢、啊，其实啊，哎，不管是旅行社啊，或者是饭店，基本上都是大涨。那也告诉你说，哎，看起来我们在讲这件事情，哎，好像有影子哦。但这种事情就是。不到520，你也不知道赖总统到底会不会提这件事情哦，他也有可能就顺水推舟哦，就是让这个轻舟已过万重山的。所以就这个我们挑选第一个 ETF 的漏网之鱼哦，看起来长荣行是 OK 的哦。那凯哥，长荣行的话，当然油价我们之前有提过，它油价的成本对他来讲是影响最大的嘛。那另外就是说看它的配息。去年要配一块多，那这样算一算，如果以它股价推估，现在应该殖利率有 4% 多。对，哦 ，OK。那现在投信选股的配息，就是殖利率是用 4% 还是 5%？ 还是有往下降一点？投信这有它有个僵固性，就是它会用季底的股价去算它的殖利率，所以它就会变成是这段涨归涨，它还是会买。其实油价现在对长荣有利，为什么？因为最近。哎，这个伊朗跟以色列的战争之后，油价不但是不涨，反跌，就也比较消停了一点点了。反跌，那代表说其实他们这个彼此的轰炸看起来是作假的。其实哦，如果油价跌也好，也好，因为对这个通膨压力也会降嘛。对，所以接下来的整个 CPI 可能也会稍稍有点降温。OK， 好，这是长荣航空，那搭的是政策的概念股，是不是有两岸的利多，大家可以期待？那另外台骏呢？对。他的筹码投信是有买，可是其实没有买很多。我觉得他跟那个刚那个长荣行比起来，实在是差的怎么样？差太多。但是你要注意哦，因为00940非常的大哦，如果他真的去买台骏，哦，对台骏就是不得了。那你从外资的角度啊，基本上你就没有感觉到他有很明显的大买超，哦，基本上就是来来往往。那这样为什么要选他？主要是股息哦 ，OK， 主要是股息。但是你看他的形态啊，相对就没有那么漂亮。有没有？你看，它是破了长 K 的中值下来之后，再重新站上。那就形态面来讲，它这里有一个优势，就是它的下面这根的量是比较大的。也就是说，它只要站这个大量高，它过958应该也是轻轻松松。所以这个点很重要哈，这一根的高的位置。那就基本面而言呢、啊，其实它去年去并购了宏观，这个宏观代表什么？代表它对于卫星通讯的这一块，他希望能够有插手进去，否则其实就台骏而言呢、啊，本身在 Apple 软板这边，其实他已经没有那么的吃香了，他的业绩其实慢慢在往下走。Oh, OK， 但是他去并宏观这件事情，倒对他有一点点不一样的看，因为就好像说前天特斯拉在大涨，然后呢，国内很多股票跟着涨，我就说这边有点虚虚假假，对，为什么？因为特斯拉大涨其实不是在电动车。而是在自驾车，因为他在推自驾的计程车，
然后他拿到中国的特许，就是这个自驾车的牌照。对，哦，所以你要看的不是特斯拉电动车，特斯拉电动车其实我个人觉得这样反而是不好的，哦，因为特斯拉已经明确讲，他不会再出更低价的机种，哦，去跟中国的厂商做竞争，嗯，哦，他会放弃这个，而去改走自驾车。那自驾车要推广，基本上就要看什么？要靠低轨道卫星。那宏观就是低轨道卫星上面的 IC 元件。哦，所以我觉得，诶，对台骏的长线，我觉得倒是可以期待哦。除了0090以外，就基本面而言，我觉得它是一个可以观察的东西。Okay, 慢慢好起来，已经最坏过去了。哦，最坏过去了，好，这是渴望可以入列的啦，对，对不对？那以目前来看，它殖利率算是应该有 5%、4%、5%、4%、5%。好，另外一档是5347的世界先进。对，嗯，世界先进呢，它比较奇怪哦，就是你看它哈，哎，大量在这，然后呢，大量低，也差点要跌破，嗯，所以它这边是短 K 跌破，长 K 站上，所以它就是一个区间。五日 K 在89，对，20日中指啊，应该讲中指是81，所以在这区间里面。所以它现在就是一个盘整格局，嗯，所以就形态来讲，它就比这个长荣行或者是像台骏形态来的没那么漂亮。虽然投信也在买，我们刚看到台骏是投信没什么买，只有买一点点，它比台骏相对来投信买很多。可是你有没有注意到它的外资？他们好像有点在对坐哎，欸啊。我刚刚讲嘛，如果我们要买 ETF 的股票，第一个是我们最好是买什么？投信买，外资也买的，例如说像长荣行，嗯，再来就是买投信买，外资不卖的，对啊。那台骏有点像哦，他没有卖很多，来来回回，嗯，最怕的就是投信买外资在卖，嗯，那就什么，那就有可能是大股东在卖。那基本面确实他也不太好，嗯，虽然他配息还不错，哦，目前看起来，欸，成熟型的这个晶圆代工都还没有落地，嗯，哦，所以他就相对来会比较 weak。那这个操作上面呢，嗯，也就是说，你刚刚那三档看起来，最先进相对投资效益就比较没那么明显，嗯，对，因为而且它本身已经是很多档 ETF 的持股。哦，所以他就有点危险，就是会不会诶谁进去了又谁踢出来了，就变成是你丢我捡，那这样其实就会对我们的操作就比较不利。大家要观察，如果你手上有的话要小心被剔除，对，意思就对。对。对哦 ,OK, 好，那透过我们凯哥的黄金 K, 再次帮大家把把脉，就是哪些该留，哪些有券，哪些可能你要小心是不是有这个压力了齁。好，投资箴言今天跟大家分享是华尔街的教父，应该是班杰明吧，是不是齁，那他提到说股价下跌本身不是风险，而是你不得不在股价下跌的时候卖出。对。所以最怕什么？最怕断头。哦，通常断头的时候你就会赔很惨。嗯，哦，如果说你是做长线投资，你是用现金部位买，你就没有断头的压力。好，这就是你方向要抓对啦，一定要看我们的方方面。好，非常谢谢我们的凯哥帮我们送暖，记得要给我们的节目是按赞、订阅跟分享哦。方方面面，我们下次再会了，拜拜。拜拜，谢谢小芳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